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？我现在突然咳嗽。哦，突然咳嗽啊，呃，哦，我看到房子上的楼顶上，好像是半空中往下看，半空中往下看啊。那个大神呢，现在悬在空中啊，在白宫前方悬在空中嘛啊，悬在空中的看得见那个一些房子的屋顶呢啊。原来大神要观察一下周边接气的人呐、情况，周边接气的人是不是多一点了啊？看看周边的接气人多不是不是多一点了。如果说周边接气的人出现稍微多一点以后呢，他就把这么开通了啊。因为不一定要寄到白宫前面去啊，因为那个周边接气一旦智能飞行物开通的时候，大家开通的时候，周边也看得见啊。但周边户外要有人才行的啊，他就在观察着户外的人啊，正在观察户外的人。等到户外的人稍微多一点的时候就开通了啊。一定是今天只要人多一点就开通，人太少的是没有目击者的话，最后就人家没法回忆这段这个时间点上发生的事啊。是大神现在是悬在空中啊，他悬在比白宫高，他是要看白宫是居高临下的真的然后悬起来的时候，刚才悬起来的时候，一阵冷嘛，冷空气空中就咳嗽了啊，是这么一回事啊。是原来这个是大神的，大神从地面往空中悬上去的时候，悬浮上去的时候，一阵冷了，然后冷空气你也感受到一阵冷空气它传给，然后就剧烈的咳嗽咳了一阵子是这么一回事啊，是这么一个情况啊。哎，好，好，再见，